天生活拼命干，明天的生活会变得不一样，这就是我追逐的梦想。生活不易，谁都有困难，只能咬紧牙关自己干。前方虽然迷茫，也要向前闯，狂风暴雨都无法阻挡。汗流浃背，差丢在这看，怕苦怕累不是男子汉。吃苦的汉子才能走四方，勇敢去闯前方。